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女人，就是被全网嫉妒的女人，成都大熊猫基地的资深饲养员，人送外号“那个女人”。她为什么会被人嫉妒呢？原因就是江左梅梅从业10多年来，已经不知道夺走了多少熊猫宝宝的初吻了。还有一点让所有熊猫粉丝羡慕不已的，就是江左梅梅天生自带吸猫体质，即便她把熊猫宝宝放在地上，熊猫宝宝还是会义无反顾地抱住她的大腿不肯松手。这种天赋真的是学不来。就算是江左梅梅在扫地的时候，熊猫宝宝们也会在她四周转来转去，一有机会就想扑上去。所以江左梅梅每次扫地就像是在打游击，这边扫一下就得赶紧挪位置，不然肯定会被这些小家伙给包围，可能一上午都扫不完一个院子。这种让旁人羡慕不已的天赋，对于江左梅梅来说真的是甜蜜的负担。不管走到哪里，屁股后头都无时无刻不跟着一群小跟屁虫，简直甩都甩不掉。为了顺利完成手头的工作，江左梅梅只好在院子里转来转去，把路线尽可能的拉长，好让这群小跟屁虫知难而退。但事实证明，这些努力都是徒劳的。要是换做一般人，身后跟着这么一群小可爱，谁还想着扫地呀？不得挨个把这些小家伙抱起来擒秃噜皮了。也就是江左梅梅躲熊猫宝宝就跟躲债主一样，不知道是不是之前留下的情债，毕竟夺走了这么多宝宝的初吻。可爱国宝爆笑解说每天更新，关注一下，今后你就是有熊猫的人了。